兄弟平安。平安。感谢主，互咱今仔日早时阁会当三甲做伙聚集，来唱诗学乐，咱来感谢上帝。咱即时三甲来祈祷。至圣的天父上帝，阮真感谢你，感谢你为阮像十字架顶，阁为阮来过活。主啊，伫今仔日礼拜中，我要搁再一摆来纪念你的恩典。我嘛知你也纪念阮的罪，看顾阮，赦免阮的罪，互阮来到你的面前。主，阮感谢你，愿你帮助阮，会当搁较专心来找找你的心意。愿你所想事的一切，成做阮生命上水的祝福。阮将今仔礼拜恭敬交托，愿咱感谢祈祷，靠主耶稣的名，阿门。第二节，上帝使者有济济面貌，有时化做老母的双手，见干那时阵，看那来行，显明慈悲，拄伫幼时。第三节，上帝使者有济济面貌，化做风雨不断的试炼，直到正做师傅，宝贵天仙法主六亲。第四节，上帝使者有济济面貌，有时喊话来保养真理，有时轻声温柔安慰，解决心结，拆开肠胃。第六节，咱的条命是正做使者，耶稣基督通过咱来听，公义的水，咱紧来压，河边花蕊开满山边。好，咱来试看卖第一集，来请。第一集吼，咱拄仔像有一句有一字吼，唔免字，无需要悲观对，这较歹念吼，较歹唱吼。咱第一节搁来唱一届来，来第一集搁来一届，请。
第二十，请上帝赐第三十，请来。上帝赐教自在灵宝，我最后不断背起来，你到主家家最顺道，我归主在我亲。来，今仔第40来第4节，咱请弟兄来唱一个来第40来，请弟兄来。上帝赐教自在灵宝，我心我心里来第60，咱请姊妹来唱第60，来姐妹们请来第5节。来，咱这首唱到这，来，咱继续来看新献诗217首。上帝真正是我上帝。这首咱直接唱就会使吼，上前2节。来，第1节，请。上帝真正是我上帝，当他思想所量的地位，来，第2节。咱这首唱到这就会使，咱来继续看咱的乐圣诗481首。咱对基督的恩典得到合一。这首是咱的10月份的乐圣诗。这首是南美洲委内瑞拉那个的曲调它较轻快，而且很热情，所以咱这首可以唱轻快一点。然后中间有反复，所以咱会反复。好，来，咱来请，咱就基督的恩典得到合一，基督恩典从其他的来反复哦，咱对基督的恩典得到合一，基督恩典，然后再跳2房，然后继续来多一上帝，多一耶主，他记得心，他记得家，对记得信心，对信的我是主名，给人记得。来，咱搁来唱一个来，尾头，来，咱得记着。
串的诗歌到遮，咱准备请来敬拜上帝。恁着感谢耶和华，求叫伊的名，伫万百姓的中间报扬伊的所做，着往伊吟诗，往伊唱歌学老，谈论伊一切奇妙的所行。这是同齐来吟诗，圣诗481首，圣诗481首，咱对基督的恩典得到合一。咱对基督的恩典得到合一，基督恩典自接合一。咱对基督的恩典得到合一，基督恩典自接合一。独一上帝，独一的主，共一个神，共一个听，对一个圣神领受同一洗礼，咱属主子民结连一体。请起立吟全首。圣诗481首，咱对基督的恩典得到合一，基督恩典自接合一。咱对基督的恩典得到合一，基督恩典自接合一。独一上帝，独一的主。共一个心，共一个听，对一个圣神，领受同一洗礼，咱属主子民结连一体。咱对基督的恩典得到合一，基督恩典自接合一。咱基督的恩典得到合一。基督恩典自接合一，独一上帝，独一的主，共一个心。
请坐。这是咱同齐用主教是咱的主祷文来向主求祷。第周杯第7页主祷文来，咱伫天的爸，愿你的名圣，你的国临到，你的旨意得成，伫地里亲像伫天里。阮的日食今仔日互阮，赦免阮的辜负，亲像阮也赦免辜负阮的人。无伫带阮入伫试，就救阮脱离迄个歹的。因为国、权能、荣光，拢是你所有，代代无尽。阿免。同齐来启应，启应文第29篇。启应文29篇，也就是诗篇119篇。同齐来启应，行为无通指责。这款人真有福气，听叹上主的教示。这款人真有福气，少年人着安怎互生活纯洁？上主啊，我要专心找求你。我将你的话藏伫心内，求你开我的目睭，我的心悲伤到要喙去。求你，互我无行虚假的道路。求你，互我袂意爱虚假。伫患难中，我得到安慰。我受管教，对我有利益。我若毋是意爱你的律法，我实在真意爱你的律法。你的话是我脚前的灯。你的话一解说就发出光，你的公义线到永远。这是三角内吟诗，圣诗217首，圣诗217首。上帝真正是我的上帝。上帝真正是我的上帝，趁早我要找伊。思想少年袂话得过，一望念久无离。请起立并全首。上帝真正是我上帝，趁早我要找伊。少想少念袂话得过，一望念久无离。我心仰望上帝的恩，亲像风寒简单，爱的我的忽然气氛，随了大雨阿残，上帝降恩，互我斗量，我最应该学咯。我最有你，虽然好食，不答应阮的好。你感到曾迷茫力量，上帝听通主笔，上帝心的我稳当定，安稳自在欢喜。请坐。
同心来祈祷。听堂的主，阮感谢你，你是大地乌路。当清早的时，阮看见门前水滴落，阮就知你互这个世间有露水，有湿润，互草木花草会当大长、开花、布影。主啊，你是创造这个世界宇宙，当阮夜目望天，看见星辰转西，这对阮来讲，拢是极其奇妙。主啊，你排列正星，在这宇宙中来循环，总是因也袂消亡，因也常常闪示美好的光彩，互阮咧夜目的时阵会当满心快乐。主啊，这拢互阮对你生出敬畏，因为你的权能气力实在真大。你所做的一切，照常在阮的生活中。主啊，求你赦免阮。当阮面对真侪代志的时，阮会灰心失志，我嘛常常会袂记得你。当阮离开你的时，阮会痛苦加添。阮独自面对阮家己的压力，因为阮毋甘将这个代志交伫主你的手。主啊，你的疼伫圣经的中间甲阮讲，既然劳苦担重担的人来到你的面前，你就要互阮得到安息。求你互阮透早的时，大有气力伫阮的生活上来做逐项的工。伫阮眠时的时，阮通伫眠床，伫阮休困的进前，向你献上感谢。伫阮的生活上，阮会拄到侪的代志，阮会得到拍病、身躯软弱，阮嘛会面对亲人的丧失，互阮真毋甘。但是阮嘛会看见，伫阮的身躯边，有人有新生儿，会欢喜；有人有结婚，阮同齐坐倒。主啊，阮实在是欢喜，你伫阮的中间，因为每一天的中间，阮若有你，阮就得到气力。求你赦免阮，互阮会当做你的使者。求你差遣阮，互阮在平凡的生活中，阮会当陪伴阮身躯边的人，度过伊恶伫担当、恶伫面对的事。嘛，互阮会当陪伴遐个欢喜的人同欢喜，甲遐夭饿的人同夭饿。因为主，你是阮的主，阮要跟对你。因为阮称做阮家己是基督徒，求你互阮超找通帮助的人，超找通做工的时，伫主你的陪伴的中间，伫主你的计划内底，求你将阮排列起去。但阮即时祈祷，互阮到你的面前，也互阮的心知影。愿意听候差遣，祈祷奉主耶稣基督的名，阿门。主听阮祈祷，主听阮祈祷，主听阮祈祷。这时，咱要来看一位的圣经，记载伫新约的部分，提摩太后书、提摩太后书，咱要对第1章的第1节读到14节。
第一节，对上帝的旨意，照伫基督耶稣活命的应允，做基督耶稣的使徒保罗，配叫我所疼的囝提摩太。愿你对父上帝，甲咱的主基督耶稣得到恩典、怜悯、平安。我感谢上帝，就是我所接列祖用清气的良心所服侍的。伫祈祷的时，我少念你无煞，记得你的流目屎，明日心无见着你，互我满心欢喜。念着你心内无假的信，这个信是大生伫你的外妈罗伊，甲你的老母尤尼基。我深信这个信也是点伫你。为着这个缘故，我点醒你，爱你将上帝对我的还手所予你的恩典各份子，亲像火火各焰一样。因为上帝所赏赐咱的，毋是惊吓的心神，就是宽容、仁爱、守己的心神。所以，甲咱的主做干净，无伫掠做见笑。也无伫掠我做主的受犯来见笑，就照上帝的权能，为着福音三角受苦，以救咱用性的调咱，毋是照咱的行罪，是照伊家己的旨意甲恩典。这个恩典就是永世代大生，伫基督耶稣赏赐咱的。若是现今对咱的救主基督耶稣的显明来表明的，伊已经废无死，搁对福音甲活命，互活命甲未败坏的拢显明。我为着这个受设立做宣传的、做使徒、做教师，为着这个缘故。我嘛受这的艰苦，若是我无掠做见笑，因为我捌我所信的，也深信伊会保守我所交托伊的，到伫迄日。你对我所听见遐个端正的话的模样，就用伫基督耶稣的信甲仁爱来接受伊。所交托你的好事，你着倚靠踮伫咱的圣神来固守伊。读圣经到伫遮，即时请圣歌队来献诗，因所要献的诗是赐平安的上帝。
这是请牧师来正道，伊的题目是不朽的使命。各位兄弟，大家平安。今仔日我想是进入到2022年，咱讲第4季的第1个主日。虽然即摆咧讲，咱若回头转去看过去的这3季，就是9个月的时间，咱看到伫过去这段时间，咱知影疫情还搁咧影响着咱每一个人的生活。不过，咱咧看这个疫情的时阵，我毋知大家即马咧看电视下晡2点咧报道讲，今仔日有偌济人确诊，这个数字对咱每一个人的意义到底是甚物？我想毋难呢。对全世界来看，战争、经济、妖恶，也就侪侪状况，伊遥久咧存在伫咱的生活中间。虽然安尼，咱确实有真侪代志，咱会当感恩，因为有人伫上帝面前立约，建立属伫上帝的家庭；有的人伫工作事业顶面进入到下一个阶段，有上帝保守甲因做伙。咱嘛看到伫过去这段时间，有拄出世的红婴仔伫咱的内面。每一个人拢进入到每一个无共款的阶层的内面。伫今仔日，咱要举行圣礼典，咱真欢喜有人要伫上帝面前立约，伊要受洗礼，要来宣认上帝正做伊唯一的上帝，要来宣告耶稣基督是生命的救主。咱值得伫这个时刻来感谢。咱即时同心来祈祷，全能的父上帝，我感谢你。虽然世界在变动，虽然环境真正无状况无讲介好，总是你犹原保守看顾阮，互阮会当自责，互阮会当感谢，互阮会当用你互阮的生命来活出你的见证。即时刻。我恳求信心甲阮同在，互阮每一个人伫今仔日礼拜自头到尾，拢甲你相拄，拢会当领受对你遐来祝福甲稳定。阮同心祈祷，靠主耶稣基督的名，阿门。咱今仔日所读的经文《提摩太后书》，是保罗写批予提摩太的一个批信。提摩太。咧指导，保罗咧指导提摩太，而且要坚固伊的信心。所以咱读到提摩太后书，主要是咧讲出爱提摩太有一个坚持吞忍的这个部分。所以保罗咧勉励提摩太时阵，甲伊讲：你唔通惊吓，你当你拄到任何艰难的时阵，你要有一个坚定的意志伫个。你爱自头到尾，拢爱出去见证耶稣基督。你爱坚守伫基督福音的这个信息。毋那呢？保罗佮爱提摩太讲，你爱伫旧约内面所这个真纯正的这个教义内面，你爱担起一个教师甲传道的这个责任。咱看到提摩太，咱读的第1章第1节到第14节内面，是保罗咧写批予每一个教会，也是每一个人的时阵，伊定定咧用当时写批信的迄个格式伫个。所以保罗一开始咧宣告一个是家己是使徒的一个身份，而且宣扬的是耶稣基督是上帝所应允的一个互咱有一个新的使命。嘛，甲提摩太咧讲伊甲伊的关系，咱知保罗将提摩太看做伊是伫信仰顶面的囝儿，是属灵中间的一个使命的关系。提摩太嘛是保罗伊咧传福音中间结出的一个轨迹，所以当保罗写批予提摩太的时阵，
伊毋望提摩太会当知影讲，我保罗，我伫信仰顶面的态度是甚物？我爱你提摩太来学习我的信心，我的忍耐，我的疼心，我的吞忍顶食的，是要互提摩太会当了解，当伊咧传福音的即个过程中间，伊受到压迫，受到侮辱，受到精神肉体顶面的痛苦的即个状况。所以保罗伫互所有的批信内面，伊拢会做一项代志，就是感谢上帝，因为这位上帝是保罗。伊讲：这位上帝是我要感谢的，因为伊是对我祖先传落来的，我祖先所侍奉的。保罗有一个信心伫的，所以保罗讲：我的这个信心，就是我用我内心内面的这清气的良心，我来敬拜这位上帝。保罗毋难呢，保罗佫讲：我伫祈祷的时阵，我不时咧想念着你提摩太。保罗所要表达的是，无论伫什么款的时间，也是伫什么款的地点，环境如何，伊拢常常为着提摩太来祈祷。所以保罗真挂念着提摩太，伊就回想起伫过去，当伊要甲提摩太分开的时阵，伊讲。伫迄个时阵，咱要分开，咱要往无共的方向去的时，因为毋知伫当时会当阁见面。即种的分开，互保罗讲，我流落目屎，因为我非常的想念你。所以保罗伫批信内底，甲提摩太讲，哪会当，咱会当真紧，也是真迫切，要甲你来相见面。保罗会安尼烦恼，会安尼担心，是因为伊毋知提摩太伊所处的这处境未来安怎。总是当保罗甲提摩太相见面了后，伊要表示的是，伊心中的这个烦恼、挂虑拢会无去，因为伊看到提摩太啊。所以伊讲，我看到你的时阵，我的心内就欢喜快乐。保罗讲到这，伊转一个话题，伊咧讲：我看到你的信心，这个信心，伊看到的毋是外表的，伊看到的是提摩太对心内所发出的这个相信。伊讲：你这个相信，互我真感动，因为你的信心感动了我。所以保罗认为，伊有这款的信心，是因为伊自细汉拄着伊的外妈甲伊的妈妈的影响。咱也知，伫这个家庭的内面，伊的外妈、伊的妈妈伫信仰顶面的态度的时阵，就是讲，因将一个信仰活伫因的家庭的内面。提摩太就是安尼，伫这款的家庭的内面，氛围内面。伊受到深深的影响，所以保罗讲：你的信心，就是受到你外妈甲你的妈妈的影响，所以你有甲因同款的信心。保罗安尼提醒提摩太，是因为当时的环境有可能致到提摩太的心会感觉真艰苦，会失志。保罗要提醒伊。你爱转来到迄个起初你所相信的迄个信心的内面，你毋通受到外在的环境来影响，你爱坚守伫上帝对上帝的信靠。所以当安尼，保罗一直咧坚固提摩太的信心。所以伊爱提摩太讲：你爱记得迄届，我换手为你祈祷的时。迄个时刻，上帝将要互你的恩赐放伫你的内面。这个恩赐就是，互伊伫服侍的时阵所需要的，咱讲这种属灵的装备。保罗讲，这种装备毋是你放伫你的内面，你要将这种装备、这种属灵的恩赐，甲发挥出来，毋通将伊稳藏起来。
你要不断地操练运用。这运用保罗用火来做一个表示。伊讲即个，互即个敢若火倒起来安尼，真火烈，互伊烧起来，毋通互伊化去。就是讲，你莫拄着状况，你着心惊吓，因为上帝所赏赐的灵伫你的内面，你袂因为任何的因素，你的心理的状况，你灵的内面，你着惊吓。反倒当是上帝的灵伫你的内面，会互你充满气力，充满力量，互你的内面有疼心。会当超越一切这种疼。保罗讲到这个所在，其实就是爱提摩太去经受到上帝应允这个恩典。各位兄弟姊妹，咱毋是干那领受尔，咱爱亲像保罗咧甲提摩太刷接落来讲的是：你有这款的恩典，你就爱为主去做见证。有可能你会拄到困难，有可能你会拄到真多的挑战，但是保罗甲提醒讲，你毋通因为要去做见证，你就感觉真见笑。你毋通安尼做见证，你爱出去，爱为主做见证。保罗嘛提醒伊，这是真困难的，伫当时嘛是一个挑战。因为伊看到保罗因要为主做见证，互人掠落去监牢内面，这件代志其实嘛，互真侪本地伫保罗边仔甲伊同工的人，因为保罗互人掠入去监狱内面，就离开啊。各位兄弟姊妹，咱敢有因为传福音，甲主耶稣同受苦难呢？咱敢有因为传福音的缘故，咱受到苦难呢？那有，保罗的意思是讲，那呢咱所传的，就是纯正的福音。因为只有在传纯正的福音，对真正的好消息的时阵，你才有可能受到迫害。这个迫害有真多状况。不过，这是保罗真深刻的领受伫咧。我毋知大家有注意到，今年2022年是马偕牧师来台湾宣教150年。这个宣教150年，其实对今年的年初一直到12月，拢有真侪展览伫咱北台湾，对马偕上花的淡水。伫遐淡水捷运站内面，伫淡水的河边，搁伫遐有一间叫德记利士洋行，还搁有伫真理大学淡水教会，以及伫淡江中学的内面马偕所安息的迄个所在。咱若有去注意，也是无要紧，还搁有时间，咱会通去注意，咱就通看到马偕伫台湾传扬福音的这个卡链。咱教会伫顶礼拜130周年，咱感谢以诺长老伫家庭部早时的家庭部的附近，甲咱解说明咱教会的历史。迄嘛是马偕传扬福音的一个卡链。伫咧看遐历史资料时，我看到马偕的日记的内面，我想咱拢知，马偕咧传福音的时阵，拄着真侪状况，面对真侪挑战，有战争，有人甲伊配烂等等的。总是马偕为着福音的缘故，受到攻击，互人破屎，受到辱骂。这个故事，我想咱可能有大家拢有听过。咱嘛知影马偕的身世背景，咱也真详细去看马偕一生的时阵。恁知影马偕是几岁来到台湾吗？马偕27岁来到台湾。咱想者，
当咱家己27岁时阵，咱咧做啥物？27岁是一个少年人，伊为着宣教，来到一个完全毋知无人捌的台湾。伫规个整个宣教的过程中间，拄着真侪艰难、困境、挑战。伫这中间对马甲的日记，也是伊的历史、伊的一生的内面，我看到马甲对上帝的信心，伊有上帝予伊的这个能力、智慧，所以当伊咧宣扬福音的时阵，伊袂感觉见笑。也因为马甲的信心，互福音伫台湾，特别伫北台湾，会当路途发芽长大。互咱在座的每一位，咱才有法度伫这个时期，咱讲咱是上帝囝儿。伫文山教会历史内面，我相信咱的侪信仰的前辈，因可能咧传福音的时阵，嘛有遭遇到亲像马甲共款的困境甲挑战伫咧。我相信应该有，不过无论如何，这所有信仰前辈所留落来，就成就咱即马现主时咱的信仰。互咱会当对着这信仰的前辈，因真水的脚链，咱会当伫即个时刻来经历到上帝所赏赐的恩典。保罗，伊继续讲出上帝救恩，是要拯救咱人脱离罪的关系。同时，伊要办法呼召人爱过着一个真圣洁的生活。伊讲这种恩典，毋是咱人，咱做啥物，咱做了啥物款的好代志，咱才会当得到。伊讲毋是，拢甲你的所有行为无关系。咱会当领受这种拯救的恩典，是因为上帝的旨意。这种的拯救的恩典，是伫上帝创造世界以前，就已经伫基督的内面啊。就已经将这种恩典要定义、要赏赐予咱人啊。所以咱看到耶稣道成肉体，伫咱世间人的中间所做这的事工，这个就是上帝予咱的恩典，予咱人会当看到，予咱人会当领受。基督伫十字架顶面受死，无罪的耶稣。为着咱所有罪人所牺牲，伊将这种死亡的关系消除啊，互咱毋免阁面对死亡所带来惊吓，毋免互这个死亡的威胁会当袂互伊捆绑掉的。所以，照着这款的福音的好消息，要互所有人，因为上帝要互相信伊的人。伫伊的内面，就会展现出迄个袂朽烂的生命。就是咱每一个人，当咱完全相信的时，咱就甲上帝同在，咱的生命就甲上帝结连做伙。你对心内完全的相信的时阵，你的生活、你的行为，就会展现出，互别人来看见。明白福音拯救大溃烂的人，我会讲，这款的人，伊是互上帝所改变、所调整的人。伫伊的生活内面，伫伊的职业，伫伊的所有的活动，伫伊的家庭，伊甲人的关系中间，拢会改变出甲过去无共款的方式。这种改变，毋是挑工要改变的，是因为上帝伫你的内面。所以福音，保罗讲上帝，这是上帝予伊的积分。咱若详细看保罗，其实伊是身兼数职呢。安怎讲？因为伊有传道的身份，伊爱来宣扬、讲传福音的信息；伊有使徒的身份，因为伊爱将福音真理
伊个教会即个根基爱定互在，伊有教师的身份，伊爱教人讲要安怎明白福音的内容，伊有最多的身份，总是因为伊坚守信仰、坚持真理，所以当伊受到苦难临到伊的时阵，保罗犹原，伊满心确信，因为伊知影伊所信的是一罪，伊知影所信的是什么人，伊嘛深深相信讲，上帝将这个传福音的使命，以及爱尽的这个职分，这种的种种的恩赐，拢予伊啊。所以保罗伊家己深信讲，当伊真尽职的时阵，伊将伊的性命，伊将伊的服侍、伊的工作，拢交予上帝来掌管。啊，伊家己咧，保罗伊家己讲，我是不断咧仰望上帝保守甲祝福，我要一直到主过来迄个日子。伫过去，我可能甲大家有分享过，毋知大家记得，我讲我的信仰是伫台湾神学院咧受装备的时阵，伫迄个时刻我建立起来。因为伫整个伫台湾社会受装备的这个遮侪年的时间，有侪故事拢咧见证着上帝的恩典。今仔日要甲大家分享其中的一个真实的故事。我会记，我有两个比我较晚入去神学院的学弟，因两人对高中的时阵，就伫同一间学校，佫是同班的同学。其中一位，伊自细汉伫教会大汉；另外一位，拢毋捌入去教会。不过因两人真好。有一天，因做伙骑脚踏车要去学校上课，所以伫早起因就出发，经过一个青阳灯，就停落来。这个时期，迄个自细汉伫教会大汉的这个学弟，伊就问另外一位讲，真简单的一句讲：你要来教会无？迄位拢毋捌入来教会，就甲回应讲：好啊。所以伊讲，那安尼，你拜六的时阵，你来教会。一礼拜过啊，伫礼拜时阵，这位讲好的啦学弟咯，出现伫教会的门口口。经过一段时间，伊对信仰有渐渐啊明白，伊对伊的心内来相信，真正有一位上帝。经过这段时间，上帝、耶稣、信神对伊来讲，伊渐渐有一寡了解，伊就对上帝更较有信心。了后呢，当因大学毕业了后，因互上帝呼召，领受上帝互因的托付，进入到神学院。所以，当因两人伫神学院内面接受装备，毕业了后受派去到教会。我看因规个信仰的路程顶面，因对上帝的信，是对相信到坚信，是对内在的信心表现出到外在的行动。这所有一切，拢伫显明上帝伫因的生命内面。这个时期，因伫无共款的教会咧服侍，因拢领受着上帝互因传福音的使命。因嘛真尽职做好上帝互因的命令。我捌甲因短讲过话，我知影因所信靠的上帝，因所相信的上帝。因知影这位上帝是信实的。今仔日，咱传福音的工作，毋是干那牧师传道的责任，嘛毋是长老加执事的责任。虽然牧师
我领受呼召，总是我领受的有多，其中爱来宣讲正确的信息，其中爱来伫祈祷中间，甲上帝有好的交易。也毋过，真正会伫人，咱讲一群人，也是即个世界咱的周围的亲情朋友的中间，伫遐也未明捌耶稣的人的遮的中间，会当甲因接触的人，毋是牧师，是在座的恁每一位，因为上帝要照着福音，要毁灭迄个死亡的关系。要将迄个永远未朽烂的生命显明出来，是咱在座的每一位。咱想，你会当问别人，问你的亲朋好友，你要甲问一句。我想，上帝会互伊来回应你。今仔日咱圣礼典，咱有一位兄弟佑真要受洗礼。我真正甲伊讲话，伊来到咱中间真久的一段时间，我就问伊讲：你是怎样来到教会？讲到伊的信仰的特定的时阵，我就想起我这两位学弟。有阵伫大学的时阵，伊的同学照亮邀请伊来教会，有阵就讲好，就来啊。照亮领受着福音，伊就尽这最好耶稣所吩咐的大使命，将福音传予伊的同学。这个中间无真多言语，无真多讲说明，只有单单来邀请尔。我想这种邀请，就是互福音伫咱的生活内面一种表现。所以你免讲。毋免讲，惊讲啊！我毋知要安怎讲，我毋知要安怎做。我会接受装备了，我会对圣经有了解了，我才有法度去传福音。毋是，上帝爱咱做，就是邀请伊进入到上帝恩典的内面。各位兄弟姊妹，咱爱坚守伫即个真理。咱来完全来相信救恩的信息，上帝教导互咱的生活规范，是要互咱袂摇错、袂偏移、袂受到世界这个价值观的影响。所以，咱每一个人，咱爱持守伫咱甲基督连结的时阵，迄种的信心甲疼心。所以，咱爱恳求带伫咱内面的信心，来保守咱。会当坚守着上帝所交托予咱的这种好佮水的计划。甲主三结连，毋是靠家己，是因为信心伫咱的内面，是因为有信心所带来快乐，互咱对内面甲信心这种真客观的真理，转化成做咱每一个人迄种真主观的一个过程。迄就是咱个人甲上帝的关系，互咱会当甲真理结合做伙。所以，当咱领受到这种未朽烂的生命了后，咱就要将上帝的听、耶稣基督的救赎、信心的扶持，咱来甲人来分享。你会当甲别人讲，你要来教会无？邀请伊来，咱同心来祈祷。全能的主，阮感谢你，你邀请阮进入到你的恩典的内面，互阮领受迄个永远的活命。阮受到邀请，阮回应。这时刻，上帝，你要透过阮每一个人来邀请人进入到你的恩典的内面。愿主，你互阮有勇气，会当开嘴来向人讲。邀请伊进入到上帝恩典的内面，愿主看顾阮心思意念，保守阮所要做一切的工。愿同心祈祷，靠主耶稣基督的名，阿门。
咱即时要来举行圣礼典，今仔日有一位兄弟佑真，伊要来受洗礼。即是咱坐咧吟圣诗354首，圣诗354首。咧吟的时，请佑真来到台前。即时刻，咱要举行心灵洗礼。陈佑真，请你注意来听，我确定要问你的话。各位亲爱兄弟姊妹，请注意来听主耶稣所吩咐的话。主耶稣伊对世人中过我了后，也未就天的大声有讲：天顶地下权拢已经予我。所以，恁就去招万百姓来做学生，甲因行洗礼，互因归伫父、子、圣神的名。既然我所有的命令恁，就驾驶因手，搁我日日甲恁伫地，到世间的落尾。伫早时五旬节的时，彼得咧传福音，对听伊的人有讲。恁着反悔，逐人伫主耶稣基督的名受洗，到恁获罪赦免，搁要受信心的赏赐，因为所应允的归伫恁甲恁的子孙以及拢总远远的人，就是见那主咱的上帝所调的。咱这时刻要亲像迄时彼得叫人反悔信基督，搁受洗礼，但我也要对你讲。你着亲信，你若真实反悔，告别你的信仰，搁伫伊的名来受洗礼，这个圣礼典就要成做你的罪得到洗清的记号以及印证，搁要表明你对信心遐来得到的顶头生来结连伫基督。陈佑真，你今仔日要受洗礼。你着伫正人甲上帝面前来告别你的信仰，来应答我所要问的。这个是誓约、誓约。你有信上帝做你的天父，主耶稣基督做你的救主，信神做你的保惠师也无。第二，你有真实反悔你的罪，也信靠主耶稣基督的救赎的功劳也无。第三，你着倚靠上帝恩典，尽力服侍伊，一世人行伊的道路，尽信徒的本分。你有决意要安尼行也无？来。
陈耀珍，我用水甲你行洗礼，互你归伫爸、囝、信心的名。阿门。好，起起来，来到下面。愿平安的上帝，甲你伫地，互你一静正心。佮愿你的神、你的魂、甲身体，伫咱主耶稣基督过来的时，得到隆重的保全，无通嫌。这时我要来宣告，请会众起立。你已经告别你的信仰来受洗礼，我去教会的头。咱的主耶稣基督的名，以及奉台湾基督长老教会文山小会官兵，接纳你做陪参的会员，有份伫主的道甲新约的恩典的内面。咱做伙来祈祷。全能主悲上帝，我感谢你，你对阮每一个人的恩典是同款的，你对阮的恩典是遮尔啊大的。只是用圣礼典。接着你的囝儿陈佑珍入来到你的教会，愿你祝福伊，求你用信心降落伫伊的顶面来坚固因，嘛用恩典赏赐伊，互伊甲主你结连，得到主恩典的充满，永远伫你的内面。愿在当伊拄到试炼、试探的时，主你会保护伊、看顾伊。互伊来征战信仰的好征战，愿你的气力扶持伊的软弱，保守伊安稳伫你的厅内面，互伊一世人来服侍你。主愿在，互阮每一个人今仔日来参与这个圣礼典的时，会搁较明白洗礼的意义，求你赦免阮，因为离开你的道路，你教阮亏欠领受洗礼的恩典。求你，互阮为完全反悔，带阮来到你的面前，做你尽忠的奴仆。愿同心祈祷，靠主耶稣基督的名，阿门。会众请坐。来，咱这时请小会员来接纳。佑珍，恁有看卖？伊来教会偌久啊？比我较久。当然，我再来2年啦吼。他是我10倍，伊来要20年啊吼。伊伫咱教会内面，咱亲像牧师拄仔甲大家伫信息内面分享的，对来相信，甲即时坚信。我想咱继续来看顾祝福伊。伊伫咱教会内面嘛服侍，定定拢伫3楼做音控的服侍吼，所以咱真感谢伊。即是嘛要介绍伊的太太伫咱的中间，来欢迎伊。好，伊跟两个小孩哈，现在在主日学哈，咱为着因这个家庭，愿上帝施的恩典。听堂伫因全家内面，好，这是咱有圣经要赠送互伊。咱有安排一位属灵伙伴啊。照亮，当初问伊讲，你要来教会会照亮，不过因为伊厝内底人今仔日较紧，伊无法度来到现场，所以咱请恩林长来代表照亮来献花。
好，谢谢。好，咱个拍拖啊，欢迎你来请坐。这是咱的举行圣餐，咱做伙来唱圣诗355首，愿打主节甲主坐道。请咧吟的时，请服侍长老来准备。打完主节甲主坐道，专心。伫主耶稣基督的名，欢迎那属伫伊教会陪参者，咱三甲来收圣餐。亲爱兄弟姊妹，请听主耶稣对囝仔归应伊的人所讲恩典的话。我就是活命的饼，就近我的人决断袂枵，信我的人永远袂喙焦。就近我的人，我决断无气杀伊。愿主耶稣基督的恩典，甲咱众兄弟姊妹同在。这是咱注意来听主耶稣设立圣餐的话，就是照着保罗所讲的，因为我对主所受，也捌传予恁，就是主耶稣互人袂迄暝有摕饼祝谢。伊擘开讲。这个是我的身躯，为着恁所拍破的，恁着今年来纪念我。食了后，佮旁杯讲，这个杯是新约，伫我血所设立的，既然啉的时，着今年来纪念我。因为恁逐摆食这个饼，啉这个杯，是咧表明主的死，直到伊过来。当主耶稣互人袂迄暝有摕饼祝谢，所以咱照着伊的名、伊的模样，大声来感谢上帝，咱来祈祷。全能的上帝，阮即时照着你的命令来摆设这个宴席，为着要纪念你永远的祭司，阮谦卑恳求你找信心来圣别阮，也圣别。这摆咧伫你面前的饼甲杯，互阮接受者的对神有份伫你的身躯甲保护，对伫你的恩典的帮赞，为通成做阮属灵的朋友，也为成做，互阮每一个人伫你的恩典的中间。
通荣耀你的圣名。祈祷靠主耶稣基督的名，阿门。主耶稣讲：“这个是我的身躯，为着恁所拍破的。”主耶稣讲：“这个是我的身躯，为着恁所拍破的。”这个是主耶稣的身躯，为着咱每一个人钉伫世界顶死。这是主耶稣为着咱每一个人所拍破的。咱请服侍长老。当咱摕着饼，咱献上感谢。主耶稣为咱每一个人所拍破的，是一个牺牲的疼。主耶稣讲：“这个是我的身躯，为着恁拍破的。”每一摆，当咱要食这个饼时，咱就安尼来纪念伊。咱三角来领受。食了，佮旁边讲：“这个杯是新约。”是用我的血所设立的，既然啉的时，就今日来纪念我。咱请服侍长老。
这个杯是新约，是主耶稣基督的血所设立的。咱记那啉的时，就安尼来纪念伊，咱同心来领受。恁大概食这个饼，啉这个杯，是咧表明主的死直到伊过来。愿主耶稣基督的平安，甲咱众人伫地，咱同心来祈祷。全能的上帝，阮感谢你，你极大的疼痛，互阮会当领受你的圣餐，做培养阮灵魂真活的食物。愿知你欢喜阮，疼惜阮。也知影，阮是真正圣境奥妙身躯的一体，是受到祝福的忠实的信徒，也是你永远国度的后裔。阮的主上帝，阮谦卑恳求你，当阮搁一届奉献阮本身互你的时，求你欢喜接纳，所以慈悲帮助阮，互阮继续一个圣洁的交通，到以后通荣光你的名。愿祈祷靠主耶稣基督的名，阿门。这是同齐来念圣诗475首，上帝使者有侪侪面貌。上帝使者有侪侪面貌，毋免体示，无需要陪悬。心目若开，就会看明；身边同行，赞咱无停。请起立，吟全首圣诗475首。上帝使者有侪侪面貌。请坐，这时必万心来奉献。首先是圣餐的奉献。既然咱守圣餐的时，咱拢会有一届奉献。
对伫咱回应社会的使用，这边的奉献，咱要互咱目三馆的个月。过来是咱主礼的奉献。这是我的报告，摕报告的大声，请咱同齐来念金句2解。来，一起。你对我所听见遐个端正的话的模样，就用伫基督耶稣的信甲仁爱来接受伊。提摩太后书第1章13节。
你对我所听见遐个端正的话的模样，就用伫基督耶稣的信甲仁爱来接受伊。提摩太后书第1章第13节。来自的事奉当中吼，请大家来看吼。因为咱正面对疫情，你若拄着伫事奉顶边无方便的所在，请咱的伫会长老来报告来调换。请咱先到咱第7页的部分吼，第6页的部分，咱来看今仔日的报告。第一是圣礼典，本主日举行圣礼典。今仔日的圣餐奉献是为着牧师馆，吼，就咱购买目沙馆。本主日受洗的名单、圣灵洗礼、陈友晶兄弟。第二是感恩见证分享，吼，咱感恩节伫要到啊，吼，咱今年是要咱家己内部来办，吼，音乐表演的邀请，吼，咱感恩节音乐会要定伫11月19，吼，拜六的暗暝，吼。请求兄弟来参与3项的部分吼。第一是见证的分享，你若有见证的分享，请来登记吼。第二就是音乐的表演，吼。见证分享的部分吼，有意愿的兄弟请用干事来报名。音乐表演请用潘秀丽姊妹来报名。第三是圣诞节筹备小组甲礼拜组开会通知，本主日下晡1点吼，伫目沙馆的所在要召开第5摆的筹备会议。吼，圣诞节筹备会议结束以后，礼拜组要接续开会。第四是咱团契同工的改选，吼，请各团契10月底以前完成同工的改选。改选完成以后，请将名单交予干事来刊登周报。第5，2022年事工检讨会资料的备办，吼，请各团契开始准备2022年事工检讨会文字报告甲 PPT 的资料，吼，请交予干事来会诊，吼，交到截止的时间是11月6号。过来，第6项是蒙主文调，吼，咱张宏仪兄弟吼，伫9月29拜祀，安息主怀吼，享年80岁。愿主的安慰，甲尤文姊妹以及伊的遗族同在。因定伫10月13拜伊的遗族同在。因定伫10月13拜祀7点，要伫第2殡仪馆告别礼拜甲火化礼拜。定伫10月15拜6早起10点，要伫咱文山教会举行追思礼拜。第7。张在宏长老的夫人吼，张桂芳玲姊妹10月1号拜6安息主怀，享年85岁。愿主安慰，甲遗族同在。定伫10月18拜2 10点，伫咱本会来举行追思礼拜。第8，大众传播中心奉献主日，下主日礼拜是台湾基督长老教会传播基金会奉献主日，请兄弟备办心。过来是10月寿星吼，咱就第8页刊有10月份的寿星名单，吼，咱祝伊新年快乐。这时，毋知今仔日有新的朋友无？无，好啊，交。好，请再交给牧师。咱有幼珍的朋友吼，来，请起来，我甲你欢迎。咱要为着10月份生日的兄弟，咱名单拢吼，邀请在场的10月份生日的遮个兄弟，并起立，我为你唱生日快乐歌了，为恁祝福。来，请起立，几多位哦？来，请起立。10月份生日的，咱做伙来唱生日快乐、生日快乐歌，唱2届。祝你生日快乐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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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祝你生日快乐。咱同心。来为因祈祷，全年上帝，阮感谢你，予10月份生日的兄弟伫阮的中间。过去你安怎祝福看顾因带因，
只是恳求你犹原加添气力、稳定、加倍疼痛伫因的身躯顶，互因的一生拢跑走伫主的道路顶面，祝福因，也祝福伫因的家庭，互因每一天拢有平安甲喜乐。愿祈祷靠主耶稣的名，阿门。请坐，咱阁一届讲生日快乐。好，咱即礼拜有一位兄弟的家庭，咱要带到的是谢义宏吼。咱周报顶面有，咱看一相片。好，咱伊要带到的事项是，伊即马咧创立一个伏魔萨学院吼。愿主赏赐有智慧甲气力，引带伊行伫正确的道路顶面吼。第二，伊爱祝福伊的妈妈吼，伫这20年来，伊的身体健康，心情开阔。求主保守伊的心灵勇行吼，勇行，而且互伊的心会当感动，早日来归向上帝。第三嘛，保守伊的弟弟甲伊的妹妹吼，互因两人拢会当真正常的工作生活，互因会当来接受福音，明白因性命救主耶稣基督。咱只是为着伊来祈祷。全能的上帝，阮感谢你，互义宏伫阮的中间。我们为着伊的家庭来带祷，首先要为着伊来创立这个伏魔萨学院，互这个学院会当真做帮助咱台湾的人民百姓来明白正确的道路，按照看顾赏赐伊智慧甲气力，嘛看顾伊的妈妈，互伊的心灵勇行，互伊的心受到感动来明白你。看顾伊的弟弟甲妹妹，互因的生活正常，出入平安，嘛早日会当明白因性命救主耶稣基督。将这个家庭仰望伫主你的手中，愿主你亲身扶持、看顾、保护。祈祷靠主耶稣的名，阿门。以上。这是来吟煞变的诗，煞要变的诗392首。吟诗煞，请牧师来祝祷。咱同心来领受上帝祝福，愿天父上帝平安喜乐，主耶稣基督的救赎甲毋忘，信心的扶持甲帮助，甲恁众人之地，对一粒到永世代无煞。阿门。请坐，灭倒散会。咱彼此请安，
咱请小会员到台前来，咱甲佑真翕一个相。嘿。